媳妇，你是认真的还在闹玩笑的？你看我像是开玩笑的吗？我肯定是认真的呀。在泰安这边，均价20000块钱一平的老破小学区房，大家见过没有？今天带大家看看去啊！行行，马上要上小学，这个事情得赶紧落实下来。我们泰安这边分为两个区，泰山区和岱岳区。泰山区那边的教育资源呢，要比岱岳区这边稍微好一点。咱们这一栋的邻居啊，基本都在泰山区那边上学。什么银盛小学、南石小、北石小、玉碑楼、银盛中学，什么老六中。大家知道我们这边泰山区的学区房有多贵吗？平均下来估计也得要15000-16000吧。你刚刚说那些都便宜的了，双学区那种20000多呢。闺女马上要上小学了，我也不想让她输在起跑线上，一会儿你陪我去看看啊。好，我媳妇找了我们一个邻居姐姐，她正好是做那个房产中介的，一会儿带大家去看看。姐姐我马上来啊，走走走走走，马上通知了，走。就定好了啊。啊啊，衣服穿秋裤了吗？穿啥秋裤？不穿，下大雪才穿秋裤。咱去哪里看房子？这个地方。哦，这里啊，我熟。这边的房子怎么样？老破小吧，都是老房子，过去看看吧。到了吗？感觉离家这么远。到了，就在这儿。到地方了，这边一共只有3层。好呀，这样子你爬楼梯你也不会那什么了。你这边，耳朵。89平。89平多少钱？25，三能一。哦。他家那个120平90万，他这个80多平都要120多万。学区房不一样，进来看看。哦，带装修了。这房子好大。这边是个，厨房。厨房。这边还有个小屋，看。杂物间。嗯，这边有个卧室，这个卧室挺大的哈，这应该是个主卧。这个屋阳光好，行，写作业也可以。嗯，这个阳台也不小。我家里头间是啥？这是卫生间。好旧啊。都生锈了都。今天整个房子要是收复得多少钱？单车的话，消14000吧，14000，然后再贷款贷80000，一个月得还多少钱？我给你算算。行，我还有，我是二套房，我还有个贷款，3900。哦，一个月还3900还行，能接受。咱那边是3500。啊，你拍啥？我把这房子拍下给妈妈看，我挺相中的。那这个是客厅，妈，那边是厨房。对呀，我们这套房要是买了，仅仅能上银盛小学跟中学不？这个只能上文化路小学和银盛中学。哦。那现在要去的就是那个双银盛。这套房子呢是挺满意的，但是它不是我心目中的双学位房。我们再看下一个。这是哪里啊？我都没来过。往上红绿灯那里就是银盛小学了。哎，这不是有新房吗？3万块钱。Excuse me。现在到了，去看看双学区房。走在这里，瞬间让我想起了在广州的那两天。哇，暖和，真暖和。这个阳台好长，我可以种好多花。人家这边还给配个那个储藏室，放我好多的私人用品。给大家看看，这就是银盛小学。刚才我们看的房子在那个红绿灯路口往下一点就是。现在我们接着去看下一套的学区房。看了这么多家，我发现学区房有个特点。怎么了？车不好停。那肯定。接下来看的这个呢是5层楼，你行不行啊？我两口气儿跑上去。不怕，那边就是中心医院，离得近。生孩子生二胎也方便哈。哎，这边不能啊，这个客厅大啊，这边的，哎，这边的卧室也可以。嗯，基本可以不用装修了。这边也可以。哇，你看看这窗，金灿灿的。这个房子还带个储藏室。嗯。哎，虽然我想弄这个了，这个客厅好。不行。闹架了哈！现在这个人吵的，非得要那个双学区的。实际上这边人家是那个文化路小学，跟银盛小学也差不多少。他关键爬5楼，我受不了。受不了，他给你脚有点凉。看第四套了，也是最后一套了。姐，这套是能上文化小学跟银盛中学。对，偷偷问一下几楼啊？4楼。怕吧？这个卖多少钱啊？这个120万。过来看看，这个就小一点了。这是长方形户型哦。对，进来之后，这边一个卧室。嗯。这边一个卧室。这个房子吧，采光是好的，但是感觉它的格局我相不中。对，长长的那种。长方形。嗯，你还中一个果斗。看了这几个了，你相中哪个了？那个双学区的，双学区那个不太行，那个太憋屈了。我就相中刚才那个大窗户能看落叶的那个房子了。但是要爬5楼呀。5楼呗，锻炼身体了。你说那个大玻璃套多少钱？130。130万。啊。74平。74平。啊。17000。朋友们，实际上我真的很喜欢第三套，你知道吧？虽然说贵了点，但是挺好的。别叭叭了，咱回去接醒醒放学吧。看视频的朋友们有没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尤其是泰安这边的，到时候如果说懂行的可以给积极的留言哈。咱要是买房写我名吧。你吃你的鸭腿吧。